堂中丝丝蝉鸣，好似老师们谆谆的教诲及殷切的叮咛，一声一声回荡在耳际，令人依依难舍。敬爱的校长、会长、各位嘉宾以及亲爱的老师、同学，大家好。时光荏苒，光阴似箭，我们就要毕业了。凤凰花开是感伤的季节，因为同窗的好友即将挥别。凤凰花开是感恩的季节，因为师长的深耕有了收获。凤凰花开是昂扬的季节，因为我们的步伐稳健有力。看似漫长的六年生活已匆匆的飞逝而过，还记得我们一起讨论小书制作的内容吗？还记得毕业旅行在远雄海洋公园一起坐在凌霄飞车上的刺激感吗？在饭店内打电动闹鬼的经历吗？还记得运动会参加大队接力、跳绳接力、热热棒比赛、躲避球比赛、拔河时喊的撕力竭的情景吗？这些难以忘怀的童年往事，令我们多么想再回到那段纯真的岁月，和好友们共同编织起立的梦想。往日校园里，快乐的欢笑声，朗朗的读书声，阵阵的加油声，美妙的歌唱声，不断在我脑海里盘旋着，想忘也忘不了。此时此刻，校园里的花草树木凝然地望着我，游乐场的游乐设施轻轻地向着我们挥手，音乐教室的钢琴正沙哑地为我们唱着歌，那可爱的钟声也正催促着我们离开美丽温馨的校园。六年来，我们从一年级的黄毛丫头到六年级的大姐姐，在校园中的一切一切，有哪里是不让我印象深刻？有哪件事不令我依依不舍？感谢爸爸妈妈，因为你们的关心，让我遇到问题时都能迎刃而解。感谢师长，因为你们的指导，让我们在知识及人际的领域上有了成长茁壮。感谢好友们，因为你们的鼓励带给了我们欢乐安慰。感谢学弟学妹们，因为你们的真情让我们陶醉在快乐的天地。青春的别语许许多多，不知从何说起。青春的别语许许多多，不知从何写起。离歌初唱，和风徐徐，该是我们展翅飞翔的时刻了。感谢师长及来宾们的叮咛及勉励，有了你们的祝福，让我们更有信心，可以不畏艰难，迎向前去。朋友们，让我们道声珍重再见，让我们带着浓浓的祝福来挥别金色总部的梦想，和伴我们成长的师长和母校。Goodbye, my teachers. Goodbye, my friends. Goodbye, my school. 最后预祝可爱的母校欣欣向荣，一切顺利，也祝福敬爱的校长、老师、旁听及学弟学妹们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珍重再见。六年一班施恩慈，六年二班赖佩君，六年三班李义珍。谢谢大家。